诸法等性本机法界中自现圆满三身有五力，离障本来护主龙心法七行无垢光尊常护我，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所发的菩提心之后，现在我们继续讲弥勒菩萨所造的大乘专经论。大乘专经论呢分了24品，那么自然通过无上五义的方式的进行这个抉择。无上五义呢可以说分别讲述安立，分别所知所思维不可思议和圆成正德。那么现在正在讲第四者不可思议。那么也就是说大菩提的本体，它的自信呢，一般的凡夫人是难以思议的。那么为了我们能够对大菩提的这样一种自信呢升起信解心呢，所以说通过这样一种总相的方式宣讲，通过总相的方式呢进行抉择，升起信解。那么在这个可以说是这个大菩提品当中呢，主要是讲到了这个菩提它大菩提的它的这个本体，然后它的种种的这个功德等等这样一种这个殊胜的妙法。那么现在呢正在讲这个通过10种功德的方式来进行了解大菩提的本体。那么可以说现在呢正在讲这个第9者无量圆满之功德。那么这个呢分了圆满的差别和分类。那么其中呢第一个这个圆满的差别呢，也就是说在所有的圆满变化当中呢，佛陀的变化是最为低的，大菩提的这样一种圆满呢是最为第一的。那么这个以上呢引度的观察。那么今天呢开始讲第2个科办讲这个分类。所谓的分类呢就是讲它的这个无量圆满的分类。那么从这个圆满或者说无量圆满这个侧面来这个安立分类。那么安立分类的时候呢，是通过这样一种这个凡夫当中或者说在这个垢染没有清净的这些杂染法或者一些课程作为他观察的基。那么通过这样一种这个诸法转变之后，他自己怎么样得到变化的，怎么样得到圆满的，主要是通过这个方式来进行觉知的。这个里面呢也讲到了所谓转移的这样一种种种的这个他的这个窍诀，或者在这个讲这个转移的时候呢，通过转移他的课程，通过转移他的有境和他的这个境呢，所以说就得到了无量的这个变化和圆满。那么这个当中所讲的一切变化圆满当知呢，全部都是这个按照大菩提的本体来讲的，没有按照菩萨地的这样一个功能来讲。那么下面就次第抉择这个分类。那么这个分类呢，按照宋词呢可以说是分了这个8个方面的，8个方面，其中7个方面呢是这个分别说，那么最后一者第8者呢是这个总结。那么有这样的8个方面进行观察。8个方面当中呢，首先讲第一个，如是五根转，变化得真上，诸意变所作，功德1200。那么这个方面就讲到了这个五根转。那么五根转就是讲这个可以说眼耳鼻舌身这样一种五根。这个五根转移之后呢得到了变化。那么这样一种变化呢，就说是这个通过转移的方式得以真上的。那么就是说五根这样一种这个转移呢，可以说是在这个菩萨道的时候呢几乎就有，但是呢在这个大菩提的本体的时候呢，它是一种就近的方式来进行观察的，就近的方式进行抉择的。所以说这个方面讲到这个无根如是五根转移变化得真上，种种的这个变化或者说种种的圆满，它就得到这个真上的。那么就是说是五根转移之后呢，通过2个方式来觉得它的圆满的。第一个方面是诸意变所作，第2个方面是功德1200。那么就是这2种当中呢，首先讲第一个呢诸意变所作。那么诸意的意志呢，应该讲这个就是这个境的意思。那么就是说是境呢，就是说在这个专经论当中呢就讲到它是这个意，它很多意呢实际上都是通过境来觉知的，尤其是在下面讲这个境意生的时候呢，尤其是讲这个意呢就是外境。所以说这样一种这个诸意呢，就是种种外境变所作呢，就是说一个根，如是无根转移之后呢，一个根可以变作所有这个可以说是这个诸根的这样一种这个它的作用可以说是圆满含摄它的作用。所以说诸意变所作，就是一个根它对于这个种种的外境它是普遍所做的。那么就简别了，在没有转移之前呢，眼根只能了解这个色法，耳根呢只能了解声音等等，这个方面呢这个比较这个狭隘的这样一种这个了知，这样所做。那么一旦五根转移之后呢这个五根互用就是说诸根互用，这个是它的第一个功德。那么诸根互用呢，就是说是以前的话眼根只能发生眼根的作用只能见色法，但是一旦五根转移之后呢，一个眼根它可以做5根的事情。那么就是说5根所通达的外境呢，一个根就可以就全面的这个了解的。所以这个方面叫做诸意变所做的意义。
那么这个方面就讲这个注意变所作。那么第二个方面就是讲功德1200，那么获得了这样一种这个五根转移之后呢实际上这个功德呢就获得这个1200种功德。1200种功德呢，按照这个见慧论师或者无著菩萨的讲义来看的时候呢，每一个根都有1200种功德。那么有些讲义当中有提到这样一种这个1200种功德呢，主要是讲这个相好像这样的话，相好这方面的话就说是这个120种112种像这样的功德。然后有些地方讲是地上的功德，但是呢全智波师就讲这方面是在讲五根转移，所以说呢讲其他的相好讲其他的地上功德的这方面呢和这个本颂不太符合，所以说呢不按照这样讲，就按照这样一种这个五根转移之后的功德讲。那么就是在讲的时候呢我们请按照五根总共加起来呢获得1200种功德，是从这个方面进行观察的。那么怎么样获得1200种功德呢？那么在这样一种观察的时候呢，就是首先讲到了这个六方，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就是说东南西北上下这个是六方，那么就是说六方当中的每一方呢它又具备10方就像这样的话就四方四域再加上下，所以说就成了10方，像这样就成了60种。那么60种呢再加上这样一种这个声香味触吧，声香味触因为色没算，这个地方以眼根做比喻，因为这个眼根所了解的所通达的色法呢本身就是它眼根，它就说是这个本身的这个通达之处，所以说在算这样一种1200种功德的时候呢，就不算眼根它自己的对境色法了，所以说只是算了这个从声音开始，声香味触这4种呢，就说这个60呢就加上4种240种。240种呢，就是说每一根都有这样一种240种，所以5根呢再乘一个240种呢，就等于1200种功德。这个方面在这个可以说在这个讲义当中呢是很清楚的。那么为什么不算这个眼根它的对境色法？前面讲过了，因为这个本身它的对境就是色法，这个不是一种这个诸根互用的这个特色吧，不是诸根互用的特色，所以说呢就不算这样一种这个眼根对境的色法了，就从声音开始算的，它的原因就是这样的。那么眼根是这样，那么就是说是耳根等等的都是可以互用的。比如说耳朵呢以前只能听声音，但是呢一旦五根转移之后呢，耳朵能够见色法，耳朵呢能够闻味道耳朵呢就能够就是说有这个触觉等等，所以说像这样就是它的不共特色。然后就是说这个可以说身根也是这样的吧，身根呢就可以就说是这个看色法，身根可以听声音，这方面的话五根互用呢，这个在佛地的时候尤其圆满的。所以这个方面就讲到了2种功德，一个是诸一变所作，第二个是功德1200的这个方面的这个内容。那么这个五根转移了解之后呢，下面再讲第二个就是说这个第二个转移或者第二个圆满的功德呢，宗旨当中就讲到如是一根转，变化得真上，极尽无分别，恒随变化行。那么这个第二个方面就讲到这个一根，那么这个一根呢，在小乘和大乘当中呢，不同的观察抉择之处。那么小乘当中的一根呢，就是就是说是它的60吧，像这样的话，就是说这个无间变的这个阶段呢，就叫做一根，那么没有一个单独的一根的。那么在这个大乘当中呢，有单独的一根呢，就是讲莫那识。那么第70呢，就是讲这个一根，那么就是说它作为意识升起的基础，那么就像这个眼根是这个眼识升起的基础一样，所以说一根呢是意识升起的基础，它呢就称之为这个莫那识。第70呢就是一根。那么在这个得到大菩提的时候呢，一根早就已经转移了确确实实就转移。所以说一般来讲八地菩萨的时候呢，这样一种这个莫那识灭尽，像这样的话得到这个平等心智的时候呢，它转移。但是这个在讲大菩提的时候讲一根转移呢，没有可以说是什么矛盾之处，没有什么不妥当之处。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在大菩提的本体当中，这个一根转移它是通过圆满的方式具备的，所以说呢，在讲大菩提的圆满的时候呢，可以讲一根转移。因此说地方讲到的时候呢，如是一根转，变化得真上，它的这种圆满变化呢就得以真上了。那么它也得到2种功德，那么第一个呢是极尽无分别，第二是恒随变化行，那么就是这2种功德。2种功德当中呢，第一种就是讲这个极尽无分别。那么什么是极尽什么是无分别呢？因为在这个大菩提的本体一根转移之后呢，一切这个烦恼障和所知障不再现行，一切这个烦恼障所知障可以说不单单不现行，而且就是说这个彻底就已灭尽的缘故呢，所以叫极为清净极为清净的。这个地方呢，就是说按照大菩提的本体来讲，确确实实呢就是讲这个烦恼障和所知障彻底清净的。那么如果按照菩萨八地来讲的话，烦恼障彻底清净这个是可以安立的，但是所知障极为清净的无法安立。但是一般来讲的话，就说是一根转的时候到大乘八地，然后获得平等心智的
所以说这个方面是按照大菩提的本体讲这样一种一根转呢是非常合适的，因为在讲义当中明确的提到烦恼障和所知障极为清净的这样一种这个词句。然后呢，所谓的这个无分别呢，就是一切能取所取全部已经熄灭了没有什么可以分别的。那么就是说，在这个一根染物意识相在的染物识转移之后呢获得了这个彻底清净烦恼障所知障的这种状态。然后呢，就是说是这个能取和所取呢也是彻底清净，所以说呢根本没有丝毫的分别，这个叫做第一种功德极尽无分别的意义。那么就是讲第二个呢，恒随变化行。那么恒随变化行，这个随变化行是随何者呢？就是说随前面的这个五根。那么就是在这个没有转移之前呢，这个莫那识相当的话也是随五根而转的。就是说五根它在取外境的时候呢，它取什么法，那么染无意识呢就跟随它而取跟随它而这个可以说是这个流转的。所以说在这个凡夫位的时候呢平时我们说这个看到了色法，那么这个染无意识跟随这个所见的色法就开始产生种种的这个贪嗔痴或者产生这些无记的这样一种这个受等等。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在没有转移之前呢，这个染无识是恒随变化的。那么在这个转移之后呢，它也是跟随这个五根而转的。也就前面呢就五根已经转移了，五根转移之后呢，等这个染无意识一旦转移之后呢，它也是跟随这个已经转移之后的五根而转的前面就是讲这个五根转移之后呢，它有诸意变所作功德1200的这样一种功德。所以说呢，这个可以说是这个一根它转移之后呢，也是跟随五根转移之后所得到的这样一种圆满的变化这个随着这样一种这个而行。所以说这个地方叫做恒随变化行的意思就是这样的。这方面就是讲一根转移之后的它一种这个圆满和这个变化的差别。那么下面再讲这个第三者这个转移呢，第三者圆满呢就是讲如是意受转变化得真上，净土如所欲受用皆现前。那么在这个颂词当中呢，就讲到这个意受转。那么意和受是怎么样理解的呢？那么所谓的意呢，就是讲这个五境。那么所谓的受呢，就是讲五识。那么因为这个可以说是受就是说是五识呢，它是一种受的体相确实一种受的体相。所以说从这方面观察的时候呢，这个意就是讲五境了，那么这个受呢就是讲五识了。所以说呢，像这样讲的时候呢，如是意受转如是转下去说这个外面的五境它转移之后，然后五识它转移之后呢，也得到一种圆满，也得到一种变化，而且这样一种这个圆满变化呢，是叫这些声闻缘觉或者菩萨呢更加真上的。那么在这个讲这个意受转他自己所得到的圆满真上呢是从两个方面进行观察的。第一个方面是净土如所欲，第二是受用皆现前或者两个可以说是这个连起来讲呢也是可以的。那么首先讲这个净土如所欲呢，也就是说这个五境和这个五识它一旦转移之后呢，像这样的话就现前这个净土的功德。现前这个净土的功德的时候呢，那么净土当中的种种这样一种这个所欲种种的受用呢，完全都是圆满的，都是圆满的缘故呢。所以说在净土当中呢，我们说你想要享受怎么样的一种这个所欲呢，这种所欲就可以这个马上现前在你的这个眼前，你就可以马上去受用的。所以说这个方面呢可以说五境一转移就是在凡夫位的时候呢，像这样一种五境呢，它是显现这个像这样一种山河大地显现这样一种不清净的这样一种这个不清净的这样一种这个外境或者不清净的这个形象。那么它的来源就来源于这样一种这个内心当中的这个烦恼分别。所以说什么时候有烦恼分别的时候呢，通过烦恼分别而产生的这样一种外境，也绝对就是说不清净的。这方面尤其在佛教当中呢是非常这个殊胜的非常重要的。也就是说外境清不清净是观待你自己内心当中的习气清不清净，只要你内心当中的习气不清净，它外面就会显现不清净。什么时候你内心当中的这个习气清净了，外面就自然而然显现清净的。所以说呢，在部分人们去这个定业宝轮当中呢也是这样讲过的。实际上呢，这个对境想要对境清净的话，那么有境清净就首先让你自己要这个净化有境，有境一清净外境你跟随清净的，这个方面也是这样的道理的。所以说呢这一种这个外面的这个五境呢，它是不清净的这个习气等显前的。只要内心当中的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是这个五识或者五境的习气转移之后呢自我外面的一切呢全部得到转移的。这方面的根据呢，主要就是按照唯识的观点在讲。如果不按照唯识的观点来讲，按照这个可以说心境具有或者在识之外有一个外境这样子的话，你内心怎么样清净，实际上外面也不一定得以清净的。就是因为外境是通过自己内心显现的缘故，所以说呢，内心清净之后呢，外面也是这样清净的。从这方面必须要了解的。那么这个方面显现这个净土，然后呢如所欲受用皆现前呢。那么在这个游逐在净土当中，那么就是你自己的所欲怎么样想
这个受用就会现在你面前。所以说你自己的五境和五根一旦转移之后呢就入净土的受用，所以一切所欲都以这个现前的，这方面也是一种这个受用的自在了。我们说十种自在当中受用自在，实际上受用自在的时候呢就是说是这个内心当中的习气全部转移了，或者是五境和这样一种这个五识全部转移的缘故呢，所以说你自己的这样一种这个受用只要一做意的话，就马上就可以现在自己的面前，完全通过这个五境和这个五识转移才能够如是这个显现的。那么这个方面讲了这个第三者的异受转的这个情况。那么下面再讲这个第四者呢，就是这个分别转，如是分别转，变化得真上，诸智所作业，恒实无碍行。那么第四个这个所谓的分别就是讲这个分别意识的，像这样的话就第六识，因为前面观察的时候呢，它的这个五根已经这个转移了，然后一根已经转移了，五境已经转移了，还有它的五识已经转移了，所以现在呢就讲这样一种这个意识转移。那么这个意识转移的这个情况呢，如是分别转，变化得真上。那么这个分别意识一旦转移之后呢，也获得这个相应的变化和这个真上的功德。那么所得到的这个变化真正的功德呢，就是两种，第一个是诸智第二是所作业恒实无碍行。那么就是说是这个第一个功德就是诸智的意思就怎么样就是怎么样讲的呢？就是我们断句的时候呢，首先这个诸智这个是一个意义，然后所作业恒实无碍行呢是第二个意义。然后讲完之后呢，把二者合起来呢，也可以理解的。那么首先讲这个诸智呢，就是说是在这个分别分别意识没有转移之前呢，它们不是智慧的体性确实呢都是一种分别念的体性。分别念的体性，它自己的了别的这样一种对境呢是有限的，确实呢对于这个观现识量这个方面呢是可以去入，但是对超过观现识量这种种种境界呢，这个分别意识就绝对没办法去入了。所以说呢，它只是一种这个有法。那么就是说是这个一旦这样一种分别念转移之后呢，他就得到了这个诸种智慧。那么这个诸种智慧呢，有地方讲就是说意识转移呢得了妙观察智，那么就是对于一切所知法呢都能够如是的这个了解的，如是通达的这样一种这个智慧。那么就是对于一切所知，一切所知呢实际上就简别的可以说一般的分别意识吧。分别意识呢对一切所知是没办法如是的了解，如是的简别的。所以说呢，这样一种这个诸智呢，主要是这个分别第六分别时，它转移之后呢，就得到通达一切所知，通达种种总相和智相的这样一种这个很多智慧，叫做这个诸智。然后呢，就是讲到这个所作业恒实无碍行。所作业恒实无碍行呢，就是说是在这个一旦分别时转移之后分别时一旦转移之后呢，那么对化身他自己这个显示化身的时候呢，化身所做的种种的事业，那么就能够恒实无碍的行持。所以说像这样所作业主要是讲这个显现化身的时候呢，他在度化众生的时候如是的所做的这个种种事业。然后恒实无碍行呢，就是说是这种智慧这样一种这个意识转移之后呢，那么跟随这样的事业呢，恒实无碍的这个行持的意思。所以说在这个第四者当中呢，就讲到了这个分别意转移，获得种种智慧，通过这样一种种种智慧，那么就是恒实去入度化众生的事业当中，这个方面就叫做这个第四种转移。那么这个第一种转移呢，主要是这个意识方面呢，就说是这个转移的意识方面转移，它二者之间呢也是一种有法和一个法性之间的关系，有法和法性之间的关系。所以说要获得这样一种转移呢，必须要现前无分别智慧，而真正佛地的这样一种这个智慧呢，是最极究竟的。所以说呢，这个方面安立成大菩提他自己的这样一种自信。上面讲到了这个如是所作就说是分别转，就是第六意识转移的这样一个过程。然后呢，下面再讲如是安立转，变化得真上，诸佛不动具不住于涅槃。那么这个地方讲到了，就是说这个第五种呢，就是讲这个可以说安立转移。这个安立呢，就是说是按照摩诃摩切讲义呢，这个安立就是指阿赖耶识。那么为什么安立就是阿赖耶识呢？就是因为阿赖耶识是安立一切法的基础。那不管是就是说是这个八识也好，或者就是说通过八识在显现了这个一切相分，或者说一切这样一种外境一切分别反正这方面呢，它的来源呢都是这个阿赖耶识。阿赖耶识是安立一切法的基础，所以说这个方面讲这个安立这个安立呢就是指阿赖耶识。也就是说在这个了解的这个观点当中呢，阿赖耶识是绝对需要转移的，
它呢是一种这个它呢是一种可以说是这个一种有法的自信虽然有些唯识中当中讲这个阿赖耶识呢，它是一种兼住性的，但是这种兼住性呢，它是关在某个这个阶段吧关在某个阶段来讲，它是兼住性的。比如说从这个无始轮回，乃至于自己还没有真正把阿赖耶识转移之前呢，它都有一种兼住的体性，就不像其他的这个第七识或者前六识这方面的话，就是这个不稳固的。相对来讲呢，那这个阿赖耶识呢，它是一种明清的状态，阿赖耶识呢，它是万法的基础，所以说呢，只要这个一切习气这个没有转移之前呢，它一定是要作为这个种种无漏法和有漏法种子的依靠处的。所以说观待来讲，它是比较坚住的，但是是不是真正的恒实坚住呢？这个是这个不能安利的，因为在这个真正的现前大菩提果之前呢，它必须要转移。他因为是个有法本体的缘故，所以说必须要舍弃他自己的自信而获得种种殊胜的智慧。所以这个方面呢，这个安利呢，就是安利成这个就是这个应该了解是阿赖耶识，它需要转移的。然后呢，是在无著菩萨的讲义当中呢，这个安利呢，它是安利成这个七世界。那么七世界就是所谓的安利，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认为所有的七世界呢是需要这样一种转移的。这方面进行了安利，如是安利转变化得真上，诸佛不动句。那么这个句字呢，就是不好理解的一个字。那么这个地方也出现，后面也许还有吧。所以像这样的句字呢，它应该说是一种这个按照正式的读音，它不应该可以说也许不应该读这个句字，好像以前查过的好像是一个钩字，它就是一个不动钩的意思。但是像这样的话，它这个意义是怎么样的呢？它不能够这个句子呢，不能够按照这个词句的句去理解的。这个句实际上是一种处所一种处所的意思。或者这样一种这个怎么样呢？一种这个所达到之处的这个意思吧。所以这个方面是一个古文，它一个字。然后实际上意思就是说这个不动句呢，就是说不动之处的意思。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如果一旦得到了这样一种这个安利，就是说这样一种阿赖耶识转移之后呢，就安住在佛不动的法界不动的这个无漏法界当中。因为这个在十地菩萨以下呢，他们自己的这个境或者有境呢都是有变化的，那确实他的境和有境都有变化。然后一旦得到大菩提的本体之后呢，他所有一切有境和境呢达到了这个极致，达到极致的缘故呢，它完全都是不动摇。所以说这个方面讲这个不动，那么就是说无垢法界就是安住在佛所安住的或者所正达的不动法界当中。因为再没有办法就是说正达了，他所证悟的这种法界已经是最圆满的了，所以这方面就安立成这个诸佛这个不动句。然后呢，就是这个按照阿赖耶识转移这个角度来讲呢，确实也是这样的，因为就是说是阿赖耶识它是无常的，然后一旦把阿赖耶识转变之后呢，就完全现前了这个如来藏的这个圆满的大光明的本体，所以说呢它不会再动摇。然后如果从七世界转移呢，也是这样的。那么七世界转移，那么七世界呢可以说是在这个出地轮回之前有情的安住之处。有情的安住它也是一种动摇的一种动摇的，所以说不管是从哪个方面的观察的时候，都是一种动摇的体性。但是呢，一旦就是说是七世界它获得了转移之后七世界它一旦获得转移之后呢像这样的话就说是已经就是说达到了这个可以说是无垢法界或者不动的法界当中。说七世界它也转变呢，实际上这个就是圆满的法界，诸佛就住在这个圆满法界当中，就像前面凡夫住在这个有漏了这样一种这个七世界，而转移之后呢，诸佛住于这个无漏这样一种这个法界当中呢，它是一种这样的对应的。所以说这方面安利的话就是诸佛不动去，然后呢就说是这个不住于涅盘。不住于涅盘呢，就是说是安住在这样不漏法界当中的时候呢诸佛是不住于涅盘的。不住于涅盘当然就不是说不住于大涅盘果，实际上就是指不住于小乘的这个涅盘。因为小乘的这个涅盘呢是这个不究竟的，小乘的涅盘是观待于轮回而安立的，而轮回和涅盘二者如果是观待的话，根本就不是一个这个了义的这个安立处，不是一个了义的说法。所以说呢，不注意这个小乘所说的涅盘，或者说不注意这样和轮回相对的涅盘，而这样一话就是说注意这个人业平等的这样一种这个大无为法的这个涅盘的本体当中。这方面就是讲这个安立，就是阿赖耶识转移之后呢所获得的这个究竟的功德。那么这个方面讲到了这个第五种，然后呢就下面讲这个第六种呢如是欲然转，变化得真上，诸佛无上乐，实现其无染。
那么这个呢讲的这个前面要转移的呢，实际上这个从五根，然后从这个可以说是一根，那么像这样的话6种根呢已经完全转移了，然后还有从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这个五境和这个50也转移了，然后第60也转移了，第80也转移了。实际上呢，从这个方面观察的时候呢，除了这些法之外，没有什么法了吧？因为这个整个80转移了，然后呢，一切这个五境啊，或者一切这样一种法呢，全部已经转移了。那么这个方面实际上要转移的已经全部讲完了。这个方面下面讲的时候呢，还讲一些比较重要的问题，再单独安利。实际上呢，前面这种这个80转移之外呢，没有什么可以安利的。所以就因为这个所有的这个预展也好，什么也好，都是在这个80的这个范围当中安利的。因为80它可以包含所有这样一种有法，所以说像这样实际意义上讲的话，其实前面80转移之后呢，它没有一个转移的。但下面呢，就说是从这个再从各个侧面不同的地方呢，再进行观察的。这地方讲到了这个欲染是什么意思呢？那么这个欲染呢，这个欲呢，可以说是理解成这个欲界的意思吧。这个染呢，就是指染污。欲界的染污呢，虽然很多，但是这个地方所讲的欲界染污，它主要是男女之间的这样一种贪爱。男女之间这样互相的贪爱呢，他就说是在这个没有转移之前呢，他互相可以说是这个升起贪心的这样一种。那么这样一种这个贪欲呢叫欲贪。那么这个呢可以说一般来讲呢，在这个一地的时候呢不会再现行的，然后呢八地的时候呢可以说彻底断尽的。那么为什么讲大菩提的时候要讲这样的呢？因为大菩提的时候就近转移，所以要从这方面观察的时候呢也是有必要性的。那么为什么这个讲解当中也是从这个方面呢进行这个安利的。那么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如是欲染转变化则真上。那么这个方面呢也是安利2个功德，第一呢是祝福无上乐，第二是实现七无染。那么祝福无上乐，就是说是这个一旦是这样一种这个欲染这样一种欲染一旦转移之后呢，它就不再安住在这样一种这个凡夫的境界当中了，连它的这个可以说是这个种子附带这个习气呢，彻底已经转移，彻底已经转移的缘故呢，是祝福无上乐，那么安住在这个极为离系的佛的这样一种大智慧当中。所以说安住在这样无上大乐当中，那么无上大乐呢就属于一种这个大智慧吧。因为这样一种无上乐呢，它并不是一种这个平时我们讲的这个快乐和这样一种痛苦对应的这样一种快乐吧。所以说呢，因为在这样一种这个痛苦和痛苦相对的这种快乐呢，它还是一种受，确实它是一种受。所以说呢而这样一种受呢是安立在有法当中。所以说这样一种无上乐呢不能说佛可以说非常的快乐，这方面呢不能按照这样一种快乐和痛苦这个方面的快乐进行安立的。实际上这样一种这个大乐呢，它是已经超离了这样一种这个苦和乐范围之外的这样一种这个智慧的境界。这种智慧的境界称之为无上乐这样智慧的境界呢就称之为这个大乐。所以说在很多这个可以说是密宗的虚部或者说显教的这样一种这个了义的这个经典当中，比如说有一个经典就是说大般若经当有一个可以说是理趣品有一品专门叫理趣品。那么理趣品当中讲了很多这样一种这个意义呢，和密法当中所讲的意义非常的相似。它有的用的这样一种词句呢，都是用这样一种这个大贪或者大乐都是用这方面来进行安利的。它完全属于般若经的体系的，但是它讲的这些呢都是讲这些。所以说只要我们了解了这样一种这个大乐的含义呢我们就知道实际上这个就是一种大智慧，一种大光明，一种大智慧，完全离开了这样一种这个苦乐的这个受思后的这样一种这个究竟的这个智慧的境界。所以说叫做这个无上乐。所以说呢，在这个欲染转移之后呢，就安住在这个极为离系的这样一种这个无上智慧当中，这个叫做祝福无上乐。然后第二个呢，就示现七无染。示现七无染呢第一个方面呢，就是可以理解成见到女人之后呢，根本没有欲染心，就是见到女人之后呢，没有一点点叫贪染之心，这个叫做这个示现七无染当中的这个一个含义。第二个方面的含义呢，就是说即便是他示现有妻子即便是和这妻子接触呢，实际上呢也根本没有这个染无心的没有任何的染无心，因为他这样一种这个欲染都已经转移了。凡夫可以说是内心当中，他们这个可以说是这个凡夫内心当中这样一种欲染的这样状态呢，早就已经没有了，一点点的这个痕迹都找不到了。所以说呢，即便是示现妻子呢，也是根本没有染污的，和妻子之间没有染污。所以很多菩萨大师或者很多佛，他在这个轮回当中度化众生的时候呢，那么示现这个可以说娶妻示现这个可以说很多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这个妻妾实际上呢就没有染污。我们不能够按照这个一般的凡夫人的这个状态去衡量这样一种。所以说呢，有些时候看到这些双运的佛像也好，或者看到这些有些这个菩萨他这个示现有这个气势也好，实际上我们就按照这个宋词在决策的时候呢，如果他真正是一个这个菩萨大师，或者他真正是一个可以说是这个大菩提果这样一种这个获得者，那么绝对是不会有任何的染污心的不会有任何的染污心。所以说他们就可以示现七无染的。
这方面呢必须要了解，因为说在这个当中呢，和这很多这个密宗的讲法呢是很相似的啊。从这个五根啊转移，乃至于这个地方所讲的这个预然转移呢，实际上很多都是呢和密宗当中所讲的非常的相似。如果真的要把这些这个问题要放开讲啊，或者深入的讲的话，肯定就是说用这个大环网的这些这个观点来做庄严讲的时候呢，肯定有一个很深的理解。但这个方面呢，必定是不是在讲这些密法的时候啊，所以说呢就全部完全的是按照这个显教的方式的进行这个抉择的，也就是说显教当中呢，它是隐含的方式在讲，比如说这个地方所讲的这个无量圆满的分类当中呢，像这样所讲的这些这个7种或者8种转移呢，实际上真正的观察的时候呢，密宗当中所明显讲到的所有的这些这个观点呢，在这个里面是通过隐含的方式，通过这个可以说是简略的方式呢，是已经讲到过的。所以说实际上的话，密宗并不是说是这个离开显教之外一个什么样一种这个法，实际上呢就在显教的基础上，只不过把这些显教当中所讲的是更明显化，或者就更跳跃化像这样的话更让我们了解而已。所以说如果把这些观点都能够这个一一了解的话，再去看密宗当中的这些词序这些意义呢肯定就是非常的清楚的。方面就讲到了这个视线七无染的这样一种这个功德。那么下面呢再讲就说是这个第7者，第7者转移呢，宋子当就讲的如是空想转，变化得真上，随遇一切得，所去皆无庸。那么如是空想转，这个空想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虚空想的意思。那么虚空想这个地方呢讲了空想，那平时呢我们就是说是有想法当中呢分别念当中有一种虚空想，那么就是怎么样安立虚空等等这一类的这样的想法叫虚空想。那么这样一种虚空想呢，它也需要转移为什么需要转移呢？因为在我们自己脑海当中所出现的这个虚空相当的它是一种这个境和有境之间的关系，它是一种有法，所以说它呢不是一种这个究竟的智慧。因为说呢如果把这样一种空想转移之后呢，它也有变化的，它也有得到这个真上的这样一种功德。那么就是空想转移什么样一种变化真正的功德呢？那么下面讲到了随遇一切得，这个是第一个；所去皆无庸的，这个是第二个。那么就是说是第一个呢，就是随遇一切得，因为他已经将空想像这样虚空想呢已经获得转移，证得了这样一种无漏智慧之后，像这样的话随遇一切得，那么就在虚空当中就是说好像是虚空当中可以任意的生成万法一样，那么可以说是所有的万法消失之后呢，也是融入于虚空一样。我们就知道在这个虚空当中，它作为有法的阶段呢，它还没有转移之前呢，我们认为这个虚空呢它可以它可以这个包含一切万法，所以说一切这个万法的生成全部依靠虚空而生成的，然后一切万法的消逝呢也是在虚空当中就消失的，所以说虚空呢作为一切万法的这样一种这个依靠处。所以说呢，一旦这样一种这个虚空想它转移之后呢，就是说对这个虚空这样一种想法这个念头，它一旦转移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获得一种能力。什么能力呢？就是随遇一切得的能力。也就是说呢，如果我要作意设法呢，如果要显现某个设法，那么我安住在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转移的状态当中的时候呢，随意就在虚空当中任意的显现，所有的设法就可以任意显现。然后呢，如果我不愿意我不想要它这个继续存在的时候呢，我就让它就让它马上就消灭，马上就让它可以说是这个消失在虚空当中。这个方面就是很多瑜伽士或者很多这个佛，他们在实现这个神变的时候呢，就能够这样做到，确实就能做到随意的这个视线，在虚空当中随意视线。这个方面就安住在虚空藏这个三摩地的时候就是这样的，虚空藏三摩地就是有这样有能力。那么安住在虚空藏三摩地的时候呢，那么就说一安住在这个三摩地的时候呢，你自己想要显现什么样的设法，马上可以显现，然后马上要是消失的，马上也可以消失的。这个方面就是虚空的三摩地当中所安立的这一切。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说如果想要它显现呢也可以，然后向它消失也可以，或者让这样一种这个虚空变成自爱法呢也可以，然后让这个自爱法变成虚空一样也是可以的。就米拉德巴尊者以前他在和一些这个可以说是法相师辩论的时候呢可以说是立宗的时候，就说虚空是自爱法，虚空是自爱法呢，对方他根本就不接受虚空哪里是自爱法呢？虚空不是自爱法，他就认为的虚空是无爱法。米拉德巴尊者一显现的时候，也许就安住这个禅定吧，也许就是安住这样一种空想转的这个转移的禅定的时候呢，一作意虚空马上变成自爱法的。所以像这样的话，他就可以随意的这样一种这个变化。所以说呢，变成自爱法的时候，这个人他起立或者说是这个伸手伸脚都没有办法做了，所以说最后没有办法，只有承许虚空是自爱法了。所以说像这样的话，这方面的这个瑜伽是真正得到这样一种空想转移的时候呢，随遇视线。还有呢，有些时候呢，就是说是这个自爱法，他就让它消失在虚空当中，一下子就不见了，或者从这个自爱法当中穿来穿去呢，就
就是要现前的这个空想转移的这个之后呢这样实现的功德。这方面就是这个随遇一切得，或者就是说随遇一切得当中呢，他有的时候实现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是度化众生的时候吧，他这个可以说一作意的时候呢我们就是假立安利还一作意像这样的话一作意的时候呢，他就是从虚空当中显现无量的珍宝。显现无量的珍宝，就用这个珍宝就利益众生，所以说像这样显现园林显现这样的净土，都是从这个方面去显示的。所以说呢，空想转移呢，他就获得这样一种随遇一切得的这样一种这个智慧。然后呢，第二个呢，就是讲所去皆无庸，这个庸呢，可以说是理解成自爱的意思或者阻碍的意思。那么就是所去皆无阻碍。那么所去皆无阻碍呢，就是说他一旦就是空想转移之后呢，他想要就是说去哪个地方呢，没有任何的阻碍，马上就可以到达。或者他要穿墙过壁呢，马上也可以穿墙过壁。所以他从这个墙壁这边穿到那边，或者说是从这个山崖这样穿透，然后从这个地里面这样钻来钻去的话，全部都没有任何的障碍。这个方面就是已经证得了空想转移的之后呢，像这样的话就是获得了功德。因此说像这样的话就讲到了如是空想转移变化得真上的这样一种过程。然后下面再讲了这个可以说是最后一个第8个转移吧。第8个转移呢，可以说是这个前面7个转移的这个总结是总结的。也就是说，如果要安利分类的话，还可以安利很多的。也就是说前面我们总的安利的话，就安利8种实转移就已经足够了。但是呢，在安利完8种实转移之后呢，又单独讲了一个预然转移，又讲了一个空想转移。实际上，预然转移和空想转移呢，在有法当中它只是2类而已在所有的有法的状态当中，它是有2类。一个呢是把这个可以说是没转移之前男女之间这样一种这个染污心这方面作为一个转移之境。这方面转移之后会获得什么样功德呢就讲这个。然后呢，在这个把这个空想虚空想的这样一种这个分别念，把它作为有境，然后就是说这个虚空想它转移之后获得什么功德呢就讲了随遇一切得所需皆无庸的这个功德。实际上如果这样分析的话，因为这个众生是无量无边的，有法是无量无边的，这个分别念是无量无边的，所以说呢，从这方面安利这样转移和转移之后所获得的功德呢，也应该是无量无边的。但是前面呢，就是说第6者和第7者呢，就是从这个分别的侧面举2个例子举2个例子，让我们知道实际上在这个总的80转移之外呢，还可以安利这些法的转移。所以从这方面呢，他举2个例子来讲的。那么下面呢，完全就是一个总结了。如是无量转，如是无量化，不思议所作，诸佛亦无垢。那么如是无量转呢就讲到了这个因为就是说是众生的类无量世界无量所有的这样一种70界的分类无量，或者就是说是这样一种有情的这个分别念无量，所有的有法是无量的，轮回的这样一种这个安利的这个品类呢也是很多的。所以说呢一旦获得大菩提的时候呢，这一切因为全部都需要转移，这一切都需要转移，没有哪一个法剩下的。所以说像这样的话，这个一切法都需要转移的缘故呢，所以说呢需要转移的对境，所以需要转移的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它的这个法呢像这样的话，这个法呢实际上是无量无边的。就是因为这样一种法无量无边，所以说需要转移的法也是很多的。所以说转移之后呢如是无量化。如是无量化呢，就前面所讲的这个变化得真上这样一种这个安利呢，也是这个无量无边的。所以说呢，如果真在一一去安利的话，那么一朵花怎么转移一棵树怎么转移，转移之后怎么样获得功德，这方面如果详细去讲的话，那么很多一个分辨当中这个是贪欲，这个嗔恨，然后贪欲当中对这个法的贪欲，对那个法的贪欲，嗔恨呢对这个法的嗔，对那个法的嗔。所以说这个方面一个一个安利下去的话，确实是无量无边的。但不管怎么样呢，反正呢有无量这个转移无量的变化，这样安利之后呢，就是可以知道有很多可以了解的这个侧面。不思议所作，诸佛亦无垢。那么这样安利下呢，有很多不可思议的这个所作业一个所作呢不可思议的这样一种所作业，就是说是转移得到变化方面，这方面有很多不可思议的所作，诸佛亦无垢。那么在这个做不可思议所作的时候呢，诸佛是依靠无漏法界来进行的。诸佛是依靠无漏法界，安住在无漏法界无垢法界当中呢，如是呢全部就是说达到一切所作者。那么好像是有一种这个人作所作，但是这个方面的所作呢，也是一种这个可以说表现的手法而已。实际上呢，在诸佛的境界当中呢，没有一个情作的没有一个分别念，一方面没有分别，一方面根本没有情作就是说我要做这个事情，把这个法转移了，然后获得什么功德，这一方面确实是没有。但是为了我们了解这样一种这个意义，为了让我们了解这个佛的功德的缘故呢只有这个这样
讲，就是说不是一所作，诸佛亦无过。所以说像这样讲到的这样一种这个大菩提当中的这样一种这个转心呢就是讲它这个分类呢是实际意义上呢总的方面讲，然后呢分别方面讲，它都可以安利很多很多的。那么就是从这方面安利的时候，我们就知道，现在我们的分别念现在我们的这个种种的所说呢，实际上呢都是处在有法的状态。有法的状态呢，就是正在安住的时候，实际上它本来就是清净的。转移之后和这个没转移之前呢，它中间有个连接，那么就是一个转移其实这个转移呢，就是这个转移前和这个转移后呢，一个是这个不清净的，一个是清净的这个状态。所以一旦自己获得了转移的功德之后，然后呢，所有的法呢，同时现为清净的。那么这样获得转移的这样一种这个或者转移的根本呢，前面讲过，它就是一个无分别智慧。那么无分别智慧它的根本呢就确实要证悟这样一种人我空和法我空，人我空法我空证悟的这个根本，它根本就来自于修持修持的绝对是这个升起定解的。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个了解呢，现在在学法所学的这一切呢，一方面有些时候呢是从它的这个因的侧面在做观察因的侧面，比如说在学这个出离心、菩提心、人我法我这样觉得方式。有的时候是从本体的方式在做观察觉得就是怎么样修持，有些地方是从这个果的方面去这个观察，比如说这个地方所讲到这个它无量圆满的功德，这方面是从果的侧面来讲。实际上讲这些都有必要性的，全部都有必要性。那么讲果也有必要性，那么对我们就知道呢最后就获得转移的时候呢，确确实实呢一切呢不像现在这个状态。我们就这个学完这个教法之后呢，作为大乘的这个种性者，就根本不会执着这一切法的。所以说有的时候真正学到这个大乘了义的观点和不学这个大乘了义的观点呢，真正的差别是非常大的。有的时候呢学如来藏学空性即便是你没有刻意的去升起出离心，但是呢你学了这些了义的教法你就知道实际意义上这个法界呢是相当清净的。现在我现在看到这些人现在看到这些资财，看到这些名声或者我现在所安住这个器世界或者整个有情世界，真正按照这样一观察通过学习的了义教法的对照的时候呢，全部都是不清净的。不清净我去贪着它干什么呢？我不清净我去追求它干什么呢？所以有的时候自然而然就升起出离心确实是这些大经大论学完之后，他有这个能力的。否则不是这样的话，你学这些这些不了义的教法或学下面的教法，你所学了之后呢，你只能达到这个状态了。但是学了这些最了义的教法之后呢就对这个法界深深的法界这个有所了解之后，虽然我们没有修持还没有升起修持的智慧，还没有现证这个状态，但是呢，通过这样一种这样一种能力呢，真正就说是这个粗大方面的这个贪欲或者粗大方面的这样执着呢，真正能够击灭的。有的时候想有什么可以执着的呢？实际上这个真正转移之后的法界这么清净，然后佛安住的法界这么清净，现在我所这个接触的这些东西都是全部都是迷乱的课程。一方面真正可以升起出离心，一方面呢可以升起这个菩提心。就看到现在一些众生呢，在迷乱的状态当中，这样走来走去，这样做这个取舍，这样做行持，但是呢，他们不知道究竟的法界就是这么清净的，转移之后呢，就是这么清净的一个状态。所以自然呢也可以升起一种这个出离心，而且对苏醒自己的大乘种性来讲就听这些这样一种这个了义法界的这个本体非常有用。所以千万不要想这个方面都是讲佛地的功德，我们学有什么用呢？好像讲就是没什么用，还不如就是好好的学现在的法吧。确实是需要学这样的法，在不同的地方抉择的时候有不同的安利。比如说呢，在这个开启修行门扉这一类的这个教练当中，就讲到地藏菩萨的断证，对我们现在来讲是遥不可及的。所以说现在呢，你不要去学这些不要去讨论这些，你就安住在你的无常观，就安住在这个心所现世这样一种状态就够了。确实是我们学的是有这样一种说法，但是这个地方呢就讲到这种了义的法界，二者没有什么矛盾的地方。一个方面就叫做我们不要好高骛远这个方面呢就是说是这个方面，就是说该升起的实际行持的这样一种这个心所现世或者像这样一种出离心应该升起的，不要把它当做一个低微的法来看待，它是有一个这样的含义。当我们学这样了解的教法呢，就帮助我们塑心种心，或者前面讲过了升起出离心、菩提心，对自己所修的道没有什么这个疑惑的没有什么这样一种这个没有什么怀疑的。这个方面的话，学了义的经论确实是它这个帮助性是非常大的，而且在调伏烦恼的时候，它的作用也很大。你不升起的时候，好像就是难以运用的这样一种了义的教法。但是内心当中，如果什么时候有一个体会的时候呢，它的力量一下子显出来了。它的力量绝对不像一般的教法这么可以说它那个力量这么微小。所以它的力量真正一旦开始使用之后呢，它是非常大的。所以说呢，平时呢我们千万不要想用不上，或者在讲这个佛地，在讲菩萨地，所以说现在根本不需要用功这方面的这个想法是千万不要升起来的。所以说呢，对学完这些之后呢对整个菩萨道或对自己
修行呢，有一个这种这个路线，大概的路线啊，怎么样走，走完之后怎样这个果是怎么样的啊，这方面都有一个准备的。所以说对了解这些方面教法呢，必须要这个有一个正确的心态，否则的话肯定不会去用功去学习去记啊去通达，这方面是不会的。所以说呢为了了解这些方面呢，有些企图，所以说呢要讲一些这些观点吧。今天呢讲的这个地方。